拔罐疗法可以很好的缓解咳嗽。治疗咳嗽的穴位共有4个：风门、肺腧、身柱、外关。准备工具：火罐、气罐、拔罐器、热毛巾、打火机、止血钳、酒精棉球。操作方法：一、患者取俯卧位，医者依次找到风门穴。风门穴位于背部，当第2胸椎棘突下，旁开 1.5 寸。肺腧穴，肺腧穴位于第3胸椎棘突下，旁开 1.5 寸。身柱穴，身柱穴位于背部，当后正中线上，第3胸椎棘突下凹陷中。用热毛巾擦拭清洁风门、肺腧、身柱穴。医者右手持罐，左手用止血钳夹住沾有酒精的棉球，点燃棉球后深入罐内旋转1圈，马上抽出，然后迅速将火罐扣在风门穴、肺腧穴、身柱穴上，每穴留罐15分钟，然后将罐依次取下。2、患者取仰卧位，医者找到外关穴。外关穴位于前臂背侧，当阳池与肘间的连线上，腕背横纹上2寸，耻骨与桡骨之间。用热毛巾擦拭清洁外关穴，对侧以同样的方法操作。医者用拔罐器将气罐拔取在外关穴上，15分钟后将罐取下。